算下来好不好？算下来，好。调的问题，比如说红烧啊，或者说换个方式。那边有一家店，那个千百味素食还不错，在那个承德市场旁边那个巷。福德街。啊，不然的话，你如果住在福德街，往那个林口街那个方向，就是中山商职对面那条林口街，进去
那个一点点，大概20公尺吧，有一家那个弥勒佛素食餐厅，自助餐。他的那个菜也不错，也不贵。他的菜色也很多。而且他礼拜一到礼拜六都有做，这高血压最怕就是中风了。但是你在吃的是公园呢，65岁以上那个8点到10点免签，可以去里面那个做 SPA。暑假过后那个水比较干净，水很干净。做 SPA 哈，做 SPA。很好，好，拜拜。多少久？今日有冇同你做嗰个啊？有冇同你浸热水啊？
闻一下叫，闻一下叫，啊。
哼，哎。